特朗普的回归加剧了这个趋势，所以德国新政府那边喊着要把德国打造成欧洲军力最强的国家。法国这边不甘示弱，要让其他盟国都有核威慑的能力。只要有了核威慑，常规军力弱一些，问题似乎也不大。考虑到核武器的稀缺性，马克龙的这一招如果能够落实，法国就能控制整个欧洲，这也是他如此上心的主要原因。然而人算不如天算，在如此关键的时刻，印度闯祸了，购买的多架阵风战斗机被击落。这两件事的相关性在于，马克龙说的可以搭载核武器的法国飞机，指的就是阵风。本来可以推销一个阵风加核武器的套餐，或者来个买阵风送核威慑的活动，这样既能卖飞机，又能控制其他国家，一举两得。然而，在印度的多架阵风战斗机被巴基斯坦的中国制歼十击落之后，导致马克龙雄心勃勃的计划受到冲击，以至于马克龙现在只能说可以搭载核武器的法国飞机，而不是直接点出阵风的名字。这属于转移卖点，提醒其他国家，阵风虽然被击落了，但是它可以搭载核武器。这也暴露了法国的尴尬之处。法国是欧洲仅有的两个拥有核武器的国家之一。英国虽然也有核武器，但英国的核武器受到美国控制，且英国核威慑的操作跟闹着玩似的，其他国家根本指望不上。而法国的核武器是完全独立的，这让法国拥有了一个巨大的优势，而且还是战略优势。但是想要发挥这个优势，通过核武器控制欧洲，法国实际上是力不从心的。以前欧洲国家根本不搭腔，大家都指望美国的核保护，现在美国不太能靠得住了，法国的心思又活了起来。然而法国能力有限，不只是核武器载具的问题，仅仅是核弹头的数量。